怎样？哎，老千，你被干掉了。你怎样？我回去再接再厉。你被干掉了，怎么办？4米小车距，怎么办嘛？人家比你小，然后又有冷气，然后冰箱也在里面，然后微波炉还有什么？龙虎啊，基本上都有呢，还有水呢，这边都有呢。对啊，还可以在里面野营，还有电，什么都有，太夸张了哈！我觉得你回去要加油了。你摸个笔啊！这个来看一下好了啦。这应该算史上最厉害的吧？对，我们看过最小的车，最小的车然后可以弄成这样。真的太扯了，我只能说太夸张哎！哎，这个是你看一下。这个家里 RO 的那个有没有？然后那个坏掉了，就要拔起来用。你要放在哪里的？这个吸在外面吧。这样有这个。哦，来看一下。对，这个要他来啦。对。哎呦，重点你水从哪里来？水从上面啊。来哦。水在上面。哎呦，水呢？水在上面。应该很快哈。很快。还有水箱在哪里？哦，上面有水箱在这里。看到没有？啊，你水带几公升啊？这个可以到25吧。25公升。满的话25。你应该现在都没有进营区了吧？有啊，还是有。有啊，有时候会懒得，因为进营区可以接电的问题。哦。有它的方便性啊。对，还是有方便性的。所以营区，对啊。我们进营区，我们就是要接电，我们就是要吹冷气吗？对。对，按野营的话有个自在性嘛。哦。比较自在一点。哎。感觉上是真的不一样。那到底营区比较好玩是野营？这台车我们是第3次了，每一次拍都不一样。对，他每次长得都不一样。对，第一次是睡在车顶上，那时候在8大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对。然后第2次也是在屏东那个哪里？那个小二约的，这是第3次。是在那个屏东那个达达安。啊，对。上次在达达。走错路的那个。对，那里很难找的那里。雾茫茫的一片。对。上次在达达。对。他现在在用他的水。他的水啊，对。还要找一下水管在哪里。啊，会不会我们下一次又不一样了？哎，有可能。有可能哦。你就是应该会用比较会小改的。你就是不换车，我就是要这一台玩到底就对了。对，玩到底。这个就是我们台湾那个小车车博的精神了。对啊。就是要自己 DIY 嘛，有它的乐趣在。你觉得它冰箱有几公升？这个18。不止吧？20。15而已吗？15公升哦。对啊。那看起来很大。因为20的是上面这个盖子破开，比较高一点的盖子，而且下面主机是一样的。比你大啦，你的车才8公升而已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还那么大一台，人家这么小一台。要不然我自己出门我也可以。然后它还有微波炉啊。哎，我问一下哦，你这个微波炉你也是用公平的，你会不会挑？不会，你看，人家的他选东西啊。他选人。对，他选。这个微波炉哈，我们还是要讲一下哈，它很特别，它会挑逆变器，但是它不一定会挑同一个品牌的。只要你跟他8字不合，他就挑。这是真的，因为我们遇过好多个。我们有个车友这样子。好。真的有哦。你那个就是等于是无重力的耶。无重力啊，就不用马达了。伊这是不是饮水机跳起来？对，饮水机跳起来。对哦。剩一个三下，再个家己合一个。对。用那个塑胶。所以你也麻烦用过的对啊。OK， 好，没关系。没关系啊。对。没有出水。他在弄的时候，我们还可以看看。先看下面的好。里面还有冷气耶。对。我觉得最夸张的是它的冷气，我要走上来拍。哇，上面被挡住了，从另外一边好了。你来几年啊？10几年呢？这边来，给你看一下。看到那个是什么？那些主机，就我们家之前有买一台。对，室外机。对啊。室外机的冷气啊，你那台还在吗？没有，不在了。没有了。然后把它装在里面。来，里面来看一下哦。这里。你看，这是它的冷气啊。
哎，你冷气关掉了？关掉了。你要把它关掉了。我刚刚里面哦很冷。一定会啊，这小车那么小。它小车这样子，然后一个人睡是这边空间。你说这你的空间有多大200，你看一下。 ？200哦，你看。100这样子，从前面2档，后面大概200。它等于是把副驾驶座都拆掉了。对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记得你以前副驾驶座是做翻转椅，他现在是翻转椅啊？现在是翻转椅，现在是翻转椅，就是翻转椅。所以它是有椅子的。有椅子啊，有椅子。哦。上去就是百变床椅嘛。哼。它就是百变床椅。百变床椅啊。我看一下。哦，对了，就这一个啦。对啊，这是百变床椅。哎，来，你后面这个对，各位如果要让你们的副驾驶座可以翻转，可以改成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个这个比那个什么，比旋转椅还要好用。两用。对，它是两用的，而且非常的平。对，超平。对啊。啊，你电用多大？电一颗272乘以2，272乘以500多540。那你的大概2个晚上，大概2个晚上，差不多就没电。对，它放下面，你看它这边有个公平逆变器，有没有？电池。电池应该在下面啦。备胎。因为逆变器它需要散热。对。电池可以放下面，逆变器不可以放下面。哦。OK 了，可以。太厉害了。那这个上次也没看到。这要新买的吧？哎，对。还有轮子哎。它可以拖轮的，也是插回来的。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这一次的第几名？第2名哈。但是是最有特色的一台。哦，你物件嘛真多。就有些是以前录影的时候留下沿用的哈。对啊，我们要沿用了。你看它全部都冷气主机挂在那。哎，我问一下好了，你这样子那个会不会增加你很多油耗？还是会的。会哈。车很重啊。对啊。刚改那个，刚换那个避震器而已。是啊，避震器不行了。要不然上不来。真的。不行了哈，避震器。因为我们山路太低了。太重了。也太重啊，然后有点危险。你这台车已经是。因为老车它旧避震器在漏油。哦，那刚好换掉了，然后又顺便升级。对，OK， 谢谢。老板娘，结束小车车距了。对啊。这一次有没有颠覆你的想象？哦，真的蛮厉害的，人才很多，人才济济啊！那个每个都很优秀。对啊。小车车博。这两种太厉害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最小的是2.3米，2.5米，然后，我们好像只有5台车是4米内。对啊，没错。其他都不是哎。对。因为有开4门轿车的4.1米。4门轿车只是来陪睡而已。对啊。主要是4米内的车有5台。对啊。有资格。这么高。所以这5台都有礼物。所以你看要4米小车来车博的说真的那个一只手数起来是刚刚好而已。然后又要符合真正睡在车内的又越少了。我们刚好5台啊，不然有一台开咪咪的，他没有睡在车内啊，所以车尾这样不算。他那一台没办法睡，他那个椅子是那种赛车椅，不可能。还蛮多一个人的，在400公尺处向右转。第一次，然后一个人，大概有6台、7台车。对啊，所以你看，很多人是从小车开始车博。对啊。对，然后慢慢再升级，慢慢升级，对不对？不升级也可以的，他一个人没差。是的。好了，那我们要赶行程了，我们要把这台车送回屏东做第2次改造吗？对。你这次要怎么改？向右转。等看影片啊。哦，好吧，等看影片。那你有要改床椅吗？有打算吗？床椅啊，有要做滑轨吗？还在想，都给你处理了 ，OK。